太久啊，还有一版本的作品。那小野这一本书我感触特别大，因为他像在帮我写日记，因为我从来不写日记，他让我去记起很多重要的时刻的一些事情。那我也认知小野在我觉得最不容易的环境之下长大，从家庭、从学校、从他经历的每一个公司都是那么艰巨，而他居然是一个，我觉得小野一定是一个天生反骨，跟包公一样，啊、哦，天生反骨，就是他就是有那个革命的精神，越艰难的环境，他越觉得自己可以进去改变他，啊、哦，那我们也一起做不要合适五六运动，啊、哦，经历两年的时间，那我们。本来我一直在想我们试图改变什么，可是看这本书我越来越觉得其实好像我们不再改变什么，我们很想保留以前的一些特质、一些情感，我们想着去恢复它啊，比如说承诺、道义啊、友情这些东西，恢复到最原始的、最没有算计的，啊，最简单，啊，就是人最基本的特质的那种东西，其实反而是我们现在想追求的，啊，因为环境在改变，我们想改变它，其实我们是想回到最原始的那种初心，最原始的那种心境，我觉得那样应该就能满足。啊，就是小野叔让我觉得他真的一辈子过得很不容易，太辛苦了。我比较起来，我这一辈子真的太懒散，太舒服、太愉快了。上天应该要给我处罚。啊，我曾经有一次在我脸书上写说，我很想把我满意出来的快乐分给大家，结果不到一个月，我就得到我得大肠癌的讯息。老天在惩罚我，让我不能太快乐啊，所以我还是要与有保留，我不能太满意。但是我觉得我们这一代啊，因为没有想到我们到年纪这么大了，才发现自己是那么叛逆啊，是会去站起来去反抗既有的体制啊。那我觉得很棒，是小野有这个能够当这个校长。啊，因为我小时候最喜欢那个窗口边的豆豆，啊，这本书大家看看，啊，那个学校一直是我想去念的，啊，因为我们很可怜，我们共同的记忆是老师要很有力气，为什么小学老师要很有力气？因为他要把讲台抬起来，督学来的时候我们要把参考书丢在那个讲台里面，所以老师我的印象中一定要很有力气，啊，要不然那个讲台怎么抬得动，啊？那我们不，我觉得我们不需要在这样的环境里面长大。那有小野在，他能够提供我，因为小野，我知道他小孩子念中学的时候，他还特别帮他做了一本参考书，特别帮他念完，然后帮他做成整理。所以他是一个有爱心，没有问题。我觉得这些学生还是没有办法表达那么透彻，因为他们没有像我这样认识小野那么久，啊。我觉得从这个学校开始，我觉得应该可以改变台湾的教育，因为它是一个实验学校，可以让你任意发挥。那其实很多小野的心境写在书里面，我们都有同感啊，都觉得能够同时经历过一个这么特殊的年代，对我来说是一种骄傲，是一种快乐，哎。我不能讲得太快乐了。